冰箱剩菜别浪费，简单变化，省钱又能吃饱饱。豆皮打开切对半，放上海苔片。冰箱中常有一些剩菜，量不多，丢了又可惜，又占空间。把它们切成丝，卷起来，切对半，放进气炸锅。这边注意哦，可以排靠近一些，避免豆皮的封口松开。喷点油，气炸180度烤15分，烤到表面酥酥的就完成了哦。气炸后的豆皮酥酥的，里面的蔬菜条清脆爽口。下次冰箱快爆炸，记得用这招试试哦。